这个直播画面中黑漆漆的一片，什么东西都看不到。这里是高雄市三民区科工馆一带，在凌晨1点左右，经传停电，让民众都被热醒了。没有营业就对了，没办法，因为没有电啊。 刚好在大家正在关注佩洛西地台的时候，就突然停电了。网友也表示，这时候停电真的很母汤。台电接火通知，也赶到现场进行抢修。初步了解，停电原因是因为线路设备故障，也预计在凌晨5点左右全数复电。不过夏天到来，各地却一直传出停电消息，真的让民众都快热坏了。以上最新主播。